小 S 结婚后育有三个女儿，三个女儿都和她一样有着令人羡慕的高颜值脸蛋。其中今年15岁的二女儿最近在社群平台晒出多张私底下拍摄的外拍穿搭美照，只见她顶着一头飘逸长发，穿着白色上衣和白色短裙，搭配黑色皮鞋和白色袜子。拍照时她将一角微微举起，露出浅浅微笑，整个人散发甜美可爱的气息。第一张照片她把双手放在脸颊上，样子非常俏皮可爱，纤瘦的小蛮腰和一双逆天长腿也很引人注目。另外引起众人讨论的是，有人觉得她的脸蛋越来越像妈妈小 S， 也有人认为她和爸爸长得好像，在网上掀起不小的讨论度。Bye.